很多人手上都有小海螺，但是却不知道它可以透过 USB 模式来播放电脑里的声音，不需要插3.5音源线。现在是用电脑播放，我们只要把USB 线插入小海螺，然后开机。等它播放完之后，按一下 M 键，它会切换到 USB 模式。USB device。这样就可以直接把电脑的声音切换到小海螺。如果不知道的呢，在右下角音量图示这边选择音效，在播放装置这边呢选择这个是我原本电脑的喇叭。这是电脑的喇叭，这个是小海螺。你只要按右键设定成预设装置，就可以把声音切换成小海螺。所以小海螺是可以透过 USB 线当成电脑喇叭的。